站在这个十字路口，不知道应该往哪儿走，所以总习惯凭感觉，跟着感觉走。脑中开始编织借口，用这些借口当作理由，最后还是要能喜欢才会愿意走。你说你喜欢或不喜欢，到底该要如何选择？选了这一个又放不下那个，只能说你太贪心了。不论你喜欢或不喜欢，请记得最初的原则，原本那一个天真无邪的你，别被欲望给沾染了，可惜了。站在这个十字路口，不知道应该往哪儿走，所以总习惯凭感觉，跟着感觉走。脑中开始编织借口，用这些借口当作理由，最后还是要能喜欢才会愿意走。你说你喜欢或不喜欢，到底该要如何选择？选了这一个又放不下那个，只能说你太贪心了。无论你喜欢或不喜欢，请记得最初的原则，原本那一个天真无邪的你，别被欲望给沾染了。你说你喜欢或不喜欢，到底该要如何选择？选了这一个又放不下那个，只能说你太贪心了。无论你喜欢或不喜欢，请记得最初的原则，原本那一个天真无邪的你，别被欲望给沾染了，可惜了。